哎，今天一下子就搞了这么多，真的是太爽了。那个全部都是那个大货，那个巨无霸，下面还有好多。我先把这个装起来，再下去搞。今天出来半个小时，真的就是半个小时，就搞了有40、50斤了。这里有50斤，肯定是有了，真的太爽了。现在又往下面走，往下面那里去挖，那里还有好多。又搞了一根巨物界的扛把子，真的是太爽了，太棒了！这个超级大的，哎，那个把它装起来，这个不太好装，把那个尾巴砍掉。像这种啊，有了20-30个啊，就提都提不动。这里又一个，把它挖出来看看有多大。哇塞，又是一根精品啊！这里又一个。哇塞，又是一根巨无霸！超级巨无霸！在这上面又挖了几根大货，真的是太爽了！哎，看，就上去一下子就挖了一根大货，超级大的那种。现在把它装起来，要往山下走了。这个太多了，提着翻山越岭的，搞不好太辛苦了。
上山容易下山难啊！现在往山下走，路上看到有在挖。